要么你剥削，要么我剥削嘛。美国建立在剥削之上，它尽可能的分裂各个国家。中国大量工业产品，改善知识传播，把智慧型手机从贵松松变成白菜价，彻底在侵蚀它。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人类为什么有近代跟现代的划分？旧帝国主义是这样，新帝国主义改进旧帝国主义最大的本质是工业化。每一次的体系，它都有一个很坚实的物理基础逻辑在里面。或者我们可以说它这是个物理定律。旧帝国主义还是基于人类的非工业化生产能力所进行的一种全球收掠的方式，但是人类透过航海图、透过星盘、透过船只的建造，是在那个时代里面最有效率的一种资源集中的方法，所以它创造了辉煌的西班牙殖民帝国，创造了一个相当强盛的世界老二叫葡萄牙殖民帝国。这个已经到他们的上限，他们再上去也上限了，而且它改变不了本质是西班牙跟葡萄牙只是透过收刮而来。当他们收刮的优势显弱的时候，17、18世纪除了英法崛起之外，还有一个关键，就是西班牙人本来最强优势其实是病毒啊，印第安人完全抵抗不了他的病毒啊，所以透过什么病毒把印第安人毒死了，毒死之后，非洲拉来劳动力，它其实也是原本非洲就存在的奴隶贸易的一环，它只是把它全球化了，变成跨大西洋的三角贸易。是不管怎么样，这样的一个收刮能力是有限，它也没办法从根本改变西普。英法就不一样了，英法是站在工业革命的基础上开始来做提升的。英国工业革命最早开始的地方，既有历史的机缘，也有它面向世界的一个需求。那不管怎么样，英国率先工业革命之后，它的积累啊，所以它为什么从珍妮法案期开始呢？因为很简单，人需要布啊，就是人最基本的刚需啊，衣服是人类的刚需，所以它抓住了这刚需的需求的时候，就发展出第一代的新帝国主义。法国呢，在整个欧洲地区是得天独厚的，法国的西岸面临大西洋这一侧，也有大西洋暖流的路过，所以再加上离英国近，水土条件更好，它的这个核心区域就是塞纳河流淌过的法兰西岛地区，也就是以巴黎为中心的一整个，所以法国发展起来了嘛。后面呢，随着工业革命技术的不断的提升，跟着工业革命最直接扩散是整个知识的传播的效率的上升，而且它散播的刚需也在上升。工人跟农人最大的差，工人必须要能够听得懂指挥跟命令，而农人可以透过口耳相传，田是有限的，人是传承的，它是透过家族传承的。但是工人不一样，他每翻新一番他的机器，他必须快速的经过指令的校对，他才能够熟练的操作。所以基于这个为基础的国民教育就诞生了。当国民教育诞生之后呢，知识的传播就更广，而且更为基础，它就刺激到了整个工业革命，又可以再反哺到工业革命的提升。另外，它就扩散出去。它扩散出去之后，德国、美国在接下来第二波工业革命里面得到受益，所以他们就强大起来了，因为他们的条件比英法更好。英国太小，法国呢？法国的整体的工业条件呢，其实是不如德国的。法国的矿产太贫乏了，它唯一产铁的地方在德法边界嘛，但是德国有大量的煤田，而煤田就是蒸汽很重要的能量的一环。所以为什么煤跟铁，即便到20世纪煤铁还是非常重要的哦。欧盟的最先开始是什么？欧洲煤钢共同体，因为这个什么，这是20世纪的一个基础。所以从这里讲地理位置什么都是因素，这因素很多，我就不一一细讲。新帝国主义时期，工业革命它可以让这些先天条件不好的地方，大家也可以有积累，因为它只要把物资拉进来，它只要把人力放进去，再加它的技术积累，而这也是工业革命最大不一样哦。工业革命的技术积累是一种壁垒，因为它不容易学啊，它也不容易复制啊，所以这个时候生产要素就改变了。好，不是你这里有什么就有什么，而是你的技术同等重要，这就造就了很有趣嘛。这个新帝国主义开始，应该说从开始之后，到了后面的全球化时代，出现了很多它根本矿产极为贫乏，但是它的教育够好，它的技术积累够多，而形成的工业制造的中心。台、日、韩这些地方，它其实什么矿产都很缺乏，先天条件不好，但是有高优质的人力素质教育能力。那这个概念呢，你知道从一战，然后到二战到现代，它又出现了一个新的转变。这也是为什么美国体系撑不下去，因为经过长期高强度的工业革命，工业革命呢，因为它要最大化它的市场，英法下去了。英法为什么下去了？因为英法的工业革命能力到了一个上限之后，它没有再突破了。更重视人才吸纳的人才教育的德国，能够广为吸纳各方优势人才的美国更加崛起了。但英国很聪明嘛，英国顺利的转型成金融中心，所以保住了自己在五常的位置。长期下来是这样看。所以我们再往
前推哦，那长期的质变是什么？我之前跟大家讲过一个概念嘛，即便在亚马逊雨林的最深处，那些所谓未跟外界接触部落，他们事实上都能穿得上 T 恤，都能穿得上拖鞋，甚至有些太阳能小家电可以使用。所以这就是我们在讨论的问题，它的变化，这个质变是很有趣的，因为工业化时间太长，而且工业化的这个长期的结果是所有的物品都逐步的走向非常的普适，非常的廉价，非常的大量，而且很耐用。那这个到底跟我们今天世界秩序改变有什么启发？首先，我刚才讲了，从英法转换到美苏，它事实上不是一个体系的结束，而是一个体系的成绩。也就是这个从18世纪末开始的工业革命，它只是换了一个盟主，但它并没有推翻它的底层的逻辑秩序。工业制造发达的地区掌握了生产要素，并且在全世界上寻找它缺乏的廉价生产要素，或者是它必须的生产要素，比如说大宗物品啊，各种矿产啊、石油啊，它的一个市场，所以它不断在透过打开市场的方式，先从占领殖民地来扩增市场，到后来殖民地要解体嘛，透过世界贸易组织去打开大家的市场，这就是门户开放政策的全球化版本，就是大家都开门。西班牙、葡萄牙帝国主义的源头。什么是帝国主义？透过搜刮其他地方的资源，榨取其他地方的资源，来壮大自己的国家，这就是帝国主义。它的整个位阶是不匹配的，上下位之分。所以殖民地就是活该被刮。西葡呢非常壮大，西班牙呢占领了绝大多数的美洲地区，葡萄牙有一块大的巴西，另外西班牙还在非洲有一些其他的占领，葡萄牙也有一些但不多。安哥拉、莫桑比克这两个大家讲了嘛，就帝国主义大的问题是什么？并没有一个生产要素的绝对更新，也就是缺乏工业革命。因此呢，它收刮来的这些资源呢，它也就仅只能让它看起来更加强大，但没有办法从本质上改变西班牙、葡萄牙最大的痛点。这个国家、这个土地，它的生产的能力是不够的。就帝国主义大的关键，没有办法从根本上改变生产要素的一个分配。但是新帝国主义不一样，因为多了一个工业革命这个因素，所以从英国开始到法国。到后来的德国，到后来的列强，包含美国，甚至还有日本，他们最大不一样，他们开始工业化的进程，而这个工业化的进程让人类首次拥有大量的剩余的量能，可以去做其他事情，包含发展军务。同时可以掠夺更多的资源，然后再回来支撑自己的殖民母国，有更多的帝国主义的量能。但是这样的模式有一个极限，也就是说，当全世界上你都掠夺完了，而且呢，它会有一种扩散的效应，因为工业革命不会永远只有你会啊。比如说英国、法国先开始的，但后来德国的工业革命是远超过英国了。在19世纪末的时候，德国跟美国双双超越英国，成为世界1、2级的工业强国，美国第一，德国第二。好，这个是帝国主义的核心的概念是这个，它就是一种掠夺。但是帝国主义带来的是什么呢？是世界秩序的建构。不管是西班牙、葡萄牙，或者后来的英法，尤其后来的英法，他们建立了一套以他们的殖民帝国体系为支撑的世界的秩序。而这个秩序呢，在1战的时候炸掉了。因为原本呢，从梅特涅在击败了拿破仑之后所建立的梅特涅体系，梅特涅是谁呢？是奥匈帝国的宰相，透过协调的方式，叫做大国协调，来解决彼此的争端。但是在1战的时候，因为民族主义上升到一个极致的时候爆掉了。民族主义的上升本身也是因工业革命之后，大量的工人离开了农村，进入了都市，国家有更多剩余的力量，基于对职业工人的训练的需求，基于对统治的需求，开始进行普遍的国民教育。而国民教育就要说自己好棒棒，建构共同民族史化，建构共同的民族认同，所以这就又反哺到民族主义的激烈的高涨，进而使得民族主义呢在1战的高峰当中爆炸了。爆炸之后，民族主义并没有消停，它继续成长。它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原本有4大帝国：德意志、奥匈、鄂图曼土耳其、俄罗斯，死透的都是多民族国家。奥匈跟鄂图曼土耳其彻底挂掉，在凯末尔有识之士之下，可以说是土耳其的天降猛男，最终保住了土耳其的核心区域以及小亚细亚、东色雷斯的一部分。东色雷斯是哪里呢？这块是西色雷斯，这个东色雷斯。我讲东色雷斯的一部分就是以君士坦丁堡也就是后来伊斯坦堡核心区域。奥地利几乎损失了绝大多数的领土，连同奥地利下的最主要的组成国匈牙利也损失了大量领土，包含今天的捷克斯洛伐克啦、罗马尼亚的大部分啦，还有一部分的塞尔维亚啦。
帝国主义的本质是什么？就是一种透过阶级化、差异化的方式形塑自己的强大或资源的掠夺嘛。所以我告诉大家，世界上最大的糖衣毒药从来就不是 ECFA， 世界上最大的糖衣毒药叫做全球分工体系，这是我的暴论。全球分工体系是世界上最大的糖衣毒药。为什么？告诉你一件事情，以美国为核心嘛，他把世界分成核心、半边陲跟边陲。很简单，他告诉你啊，你要安贫乐道啊，你作为边陲国家，你就该继续做边陲国家，你就继续提供原材料跟市场。你作为半边陲，你就是作为加工国家，所以呢，你的毛利率就是毛3到10，而你作为核心国家，你就享有原创 IP， 你就享有大量的所谓知识掌握手段。他告诉你那叫什么？那叫做高附加价值。他发明了一整系列的名词跟论述，这一套体系，我把它称为第3波帝国主义，这是我自己个人的创建啊，应该没有这种讲法了。因为我告诉你，现在世界体系的认知啊，包含社会学，包含国际关系学，包含甚至西方主要的历史学，都在包庇这样的一个世界真相。这世界真相一点都不难察觉啊，只是你讲了这个，世界分工体系是美国为首的帝国主义国家所制定的终极帝国主义的版本，以及透过意识形态的灌输，透过体系分工，透过所谓早发优势、先来后到、知识产权各种方式，我不是说知识产权就是全错的，但是透过这种方式，它建构一套非常绵密且完美的认知作战系统。所以我告诉大家啊，以美国为首的世界体系啊，这面临前所未有的冲击。为什么英法的殖民帝国会受到严重的冲击？不管是后来的美国、英国、德国，或者甚而是苏联或者是俄国，为什么他们会挑战？因为很简单，工业化是会扩散的嘛，技术跟资讯是会扩散的嘛，因为技术跟资讯的扩散，有效的统治方式的扩散，比如说实行普遍国民教育是一种有效统治方式，大家就会学习。比如说个别国家透过高科技人才的培训，所以它可以加强部分的高科技人才的晋升管道，它就可以去凸显出某的。所以政策是有效，政策是个有效的工具，虽然它不脱时代的背景，但在时代的背景，时代不是个均值的。天降猛男的核心意义就是有一个领导人，他可以看破时代的限制，或者在时代当中他找寻到如何在这个时代引领潮流的方法，然后来带领自己的民族或国家突破既有的限制、既有的框架。当然，他是不脱当个时代的。其实我们在看待这个所谓第3波帝国主义的时候，它的终极形态嘛，包含它建构了北约，包含它建构了一系列的军事同盟，来为这样的体系兜底，建构一系列的话语霸权。美国是最棒的，美国是人才的终极之地。我就是要有高附加价值，所以苹果手机一度它的利润率是超过 50%， 而与此同时，郭台铭的鸿海、富士康，它的毛利率可能只有 5%、3%、4%，叫毛3到10。可是问题是人家会不会学？以前只有苹果啊，后来出现了三星啊，再后来出现了一系列中国的手机啊，华为、小米、荣耀手机在韩国也除了三星之外，还有 LG 啊，各种品牌嘛，甚至还出现地区适配性的，比如像传音。美国这一套全球分工体系，它是一个终极版帝国主义，没错。但是帝国主义最大的问题，它依然没办法改变天下是有识之士、有识之族，有的民族就是特别的强大。For example， 中华民族早在19世纪末，孙中山的出现就改变了很多事情。到了20世纪，联合一切平稳等待我之民族，它的核心概念是要打破帝国主义的框架。这个东西在今天中国实现了。美国从来没有想过，它的这一套体系里面有国家能够冲破它这个牢笼。是曾经有国家试过，就是日本，但日本失败了。日本已经大到足以撼动美国体系，因为日本人口够多，但日本国土面积不够大，30万平方公里，但人口够多，破亿，1.2亿，所以它的积累是巨大的。透过这个巨大的积累，量变产生质变，所以日本一度要挑战美国体系，但是日本的总体量还是输美国太多，所以它挑战失败。最终落得一个城下的屈辱之盟，不管是我们最常想到的广场协议，影响也很同等严重的半导体协议，那中国就不一样，中国体量更大，中国土地面积比美国还大，或者约略相等。中国有世界上最古老的文明之一，有强大的民族自信心，有充满受教育的人群，万事皆基底，所以它的这个积累啊，量变产生质变了，而且国家是有方向的，因为体系的差异。欧美是速度想要拆解中国，为什么？我再跟大家讲，帝国主义一定要走海权，因为很简单，欧美都是小国寡民。终极形态是美国，它是大国多民，但是它在大国多民中国面前，它依然民还是不够，而且它的底蕴不够深厚，所以它就形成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在美国所建构的全球体系之下，它尽可能的去分散分裂各个民族各个国家，让它小的破碎化，让它无法抵抗你，这是一个关键。再来，军事能力，中国的长期的积累，所以这个是中国改变了世界体系的核心。
政策、民族历史文化各个方面缺一不可，你就找不到，你几乎每个方面都要有。当然，5年计划我觉得是非常成功的部分，体系也是成功的一部分，这就造成了一个问题。原本美国所建构的第三波帝国主义，我称之为帝国主义终极形态，它所建构的这个剥削，它是可以长治久安的。当问题遇到中国，我做了很多技术普惠的工作，把智慧型手机从贵松松变成大众价、白菜价。大陆做了很多的事情，中国为什么做这些事情呢？因为这样的事情，其实终极来看，它是逐步的侵蚀了美国所建构的第三波帝国主义，彻底在侵蚀它。所以我才回到我一开始所讲，甭管你在亚马逊林最深处、非洲最落后的国家里面，你依然可以看到大量现代当代生产的工业产品，吃的、用的、穿的，而且多数是中国生产，而且也因为这样。这一些产品的普及化，它其实还同步普及教育的传播，老百姓得到资讯的能力变得便宜多了。再怎么穷，3个5个人凑一只手机，买一点电话卡，可不可以看点东西？可以啊，但它也可以拿来吸收外界的资讯。中国对人类世界最大的贡献，我由衷的佩服，就是大量的工业产品，连同夹带的是什么？改善人类知识传播的，包含书啊、笔啊，这都变得非常便宜，普惠到全世界。这个是真正意义上从根本侵蚀了帝国主义的根脚。中国逻辑跟美国是不一样，美国是还是不管怎么样，它就是建立在剥削之上。我再说一次，帝国主义就是建立在剥削之上，所以基于建立在剥削的对象是有限的，它的资料量、它的生产资料，或者我们说剥削出来的东西剩余的价值，不管是物料价值是有限的。所以为什么一定要讲修昔底德陷阱？因为要么你剥削，要么我剥削嘛，就是这样啊。所以一定要修昔底德陷阱嘛，谁卡在修昔底德陷阱里面，谁他妈的脑子就是水泥啊，搅不动啊，你懂吗？所以这就从根本侵蚀到帝国的根基嘛。当帝国剥削出来的东西量能有限啊，你美国现在全世界霸凌人家，可是你剥削出来的东西真的很有限啊。为什么？因为工业的发达，中国工业的发达，它把这个量能散到全世界去的时候，中国已经开始不是只提供产品，它也开始输出基础工业能力。我们的生产力是局部过剩，它是换不均。但是不均是什么意思？也就是你花了很多时间生产，但是你没有把它运出去啊。你这些能量，它可以从各种形成，它可以是呈现成一个滑鼠，它可以呈现是个灯光，一个手机的算力，它也可以呈现成一件衣服在非洲人身上，呈现成非洲的基建某条道路，把东西运进去。但是到底什么在阻碍这个所谓我们说这个熵增的过程呢？熵增是恒定的嘛，可是在人类社会熵增是缓慢的，为什么？因为帝国主义就是要创造局部的不均，才有帝国主义的能力嘛。有的时候你多强不是重点，而是你的对手多弱。所以越分裂越打内战越不发展，对谁越有利？对帝国主义有利啊，他不用发展自己，他都可以雄踞前头。我认为啦，非洲是人类大陆的起源，也将是人类下个纪元完美起点。非洲大陆的潜力如果完全释放的话，人类是非常恐怖的，因为非洲大陆的矿产太恐怖了，那已经都不叫多了，那简直就是府地级金啊！以人类当今能够生产的效率，能够比如说人类现在黄金的淘取能力，那炼金能力是何等可怕！但是这些都是我们不断在旧大陆挖掘嘛，最多在新大陆，但新大陆也被人类高强度开发了很久，就剩非洲大陆。非洲大陆最大的问题，安全问题，它没办法继续落地，因为帝国主义造成的遗绪还在。你很难想象我们怎么去思考这个世界。所以现在美国体系受到冲击，是因为中国用自己的步调在思考，在做事情。而中国为什么这么做呢？因为这个中国人底层思维跟美国人完全不一样。中国人底层思维很简单，四通八达，和气生财，只要不跟我敌对，基本上呢，近越远来都可以。中国是一个极有包容性、开放性的帝国，而且呢，当代中国已经不是帝国，当代中国是共和国，所以它已经没有那种强烈的去贬低他人的需求性。其实是中国自古以来也没有什么强烈贬低他人的一个需求性，把蛋糕做大，从来不需要掠夺蛋糕。所以为什么大大说过一句，就是太平洋够大，容得下中美两国？中国领导人看到的是什么？他说你要看到的是机会而美国领导人看到的是什么？他看到的是危机完全不同的概念。因为对于基督教的教义来说，他们有一个潜意识，我是被选中的人，我就会比你优秀，所以这是差别。中美之间最大的差别在底层思维逻辑的差别是极为巨大。但中国弱的一点是什么？就是因为相对来说中国比较能够安身立命，当然还有很多原因什么气候条件更好，所以中国在近代的工业革命上落后了嘛。这个底层逻辑的差别、思维的差别，它其实有很大的一个不一样。所以中国
照着自己的步调走，就是美国最大的威胁。为什么？因为它必将冲击帝国主义的根基，就是世界是必须不均的。帝国主义的根头叫做世界必须不均，非患寡而患不均。而中国的核心理念叫世界大同，世界必须均。你再回到最原始，我们都是孔孟子弟，全华人都是孔孟子弟。因为在我们内心当中都有一种济弱扶倾的一个热忱，是内心当你读了点书，你有点能力的时候，你会觉得怎么可以让弱小的人被欺负呢？自己怎么可以浪费自己有一点能力，然后做事这不管呢？所以我们讲一句嘛，天下兴亡，匹夫有责嘛。